欢迎来到星光说故事。小朋友、大朋友，请坐到一个舒服的地方，或闭上眼睛。我们要开始说故事咯。今天要说的故事是小苹果，你好棒。从前有一个活泼又聪明的小女孩，叫小苹果。小苹果最喜欢和好朋友们一起玩游戏、画画，还有学新东西。不过，小苹果有一个小小的烦恼，每次她遇到不熟悉的事情，或是玩游戏输了，就会觉得很生气，甚至会忍不住哭出来。有一天，学校的老师教大家写字，小苹果看着黑板上的字，觉得好难哦。她拿起铅笔，试着写出苹果的苹字，可是写得歪歪扭扭的，她自己觉得一点都不好看。小苹果越写越生气，最后把铅笔一摔，嘟着嘴说：“我永远都写不好啦。”这时，班上的好朋友小美走过来，拍拍小苹果的肩膀说：“小苹果，不要生气嘛。我第一次写字的时候，也是写得歪七扭八的，但多练习就会变好了。”小苹果抬起头，眼泪还在眼眶里打转，问：“真的吗？可是我觉得好难哦。”小美笑着说：“当然是真的啊，我教你一个秘密。当我觉得很难的时候，我会先深呼吸，然后告诉自己，没关系，慢慢来，我一定可以做到的。”小苹果听了，觉得好像有点道理。他试着深呼吸几次，感觉心情平静了一些。然后他重新拿起铅笔，一笔一画的慢慢写。虽然字还是有点歪，但他发现只要不那么急，写出来的样子好像比刚才好一点了。放学后，小苹果回到家，妈妈看到他闷闷不乐的样子，就问：“小苹果，今天在学校发生了什么事吗？”小苹果把写字的事情告诉妈妈，还说：“我觉得自己好笨啊，怎么写都写不好。”妈妈摸摸小苹果的头，温柔地说：“小苹果，你知道吗？妈妈小时候写字也不好看哦，但我每天都练习一点点，后来就越写越漂亮了。你要不要试试看？每天写一个字，慢慢练习。”小苹果点点头，决定试试看。他每天放学后都会坐在书桌前，认真地写一个字。有时候写得不好，他会觉得有点生气，但他想起小美教他的方法，先深呼吸，然后告诉自己没关系，慢慢来。隔天一早，小苹果和好朋友们一起玩跳绳比赛。小苹果跳得很快，但最后还是输给了小华。他觉得好难过，眼泪差点掉下来。这时，小华走过来，对小苹果说：“小苹果，你跳得真棒，我只是运气好一点而已。下次我们再一起玩，好不好？”小苹果听了，心里觉得暖暖的。他发现，原来输了也没关系，因为好朋友们还是会鼓励他。他擦擦眼泪，笑着说：“好，下次我一定会跳得更好。”
过了几个星期，学校举办了一个写字比赛。小苹果虽然有点紧张，但他想起妈妈和小美的话，深呼吸几次，然后认真地写下每一个字。比赛结束后，老师宣布结果，小苹果得到了进步奖。老师还特别称赞他：小苹果，你的字比以前漂亮多了。老师看到你每天都在努力练习，真的很棒。小苹果开心地笑了，他发现原来只要不放弃，慢慢练习，真的可以做得越来越好。而且他也不再像以前那样，一遇到困难就生气了。现在的他会告诉自己，没关系，慢慢来，我一定可以做到的。有一天，小苹果在学校和同学玩游戏时输了，他觉得好沮丧。但这时，他想起妈妈曾经教他的开心充电法，于是决定试试看。首先，他深呼吸3次，感觉心情平静了一点。等下课钟声响起，他到操场上去走一走，跑一跑，和同学踢踢球，玩荡秋千。然后他去了学校的图书馆，拿出彩色笔和一张纸，画了一幅自己最喜欢的彩虹。画完后觉得心情好多了。接着回到家后，他放了一首喜欢的歌，随意跳舞，把不开心的情绪都跳走了。晚上睡觉前，他抱着他最喜欢的兔子娃娃，轻轻和他说：今天虽然有点不开心，但我学会了怎么让自己抒发情绪，变快乐。第二天，小苹果开心地告诉同学们他的开心充电法，大家听了都觉得好有趣，决定以后也要试试看。从那天起，小苹果变得更加开朗和勇敢。他学会了如何控制自己的情绪，并且明白了遇到困难或失败时，并不是世界末日。只要深呼吸，告诉自己没关系，慢慢来，并且坚持努力，就能够克服困难，取得进步。小朋友们，你们有没有像小苹果一样，遇到不熟悉的事情或玩游戏输了的时候，觉得很生气呢？其实生气是很正常的，但我们可以学习小苹果的方法，深呼吸。当你觉得生气或难过的时候，先停下来，深呼吸3次，像吹蜡烛一样慢慢吐气，让自己冷静下来。告诉自己没关系，失败是学习的一部分，只要多练习，就会越来越好。慢慢来，不要急，把任务分成小步骤，一步一步完成。如果你还是觉得很难过，可以试着把感受写在纸上，或是告诉爸爸妈妈、好朋友，说出来会让你觉得轻松很多哦。当然，还可以放一首让你开心的歌，跟着音乐跳舞或哼唱，把不开心的情绪跳走或唱走。最后，如果你有足够的时间，也可以去户外跑一跑，动一动，因为运动真的可以让你的心情变好哦。记住，每个人都有不擅长的事情，但只要努力练习，你一定会进步的。
下次当你遇到困难时，试试小苹果的开心充电法，让自己变得更有自信、更快乐吧。希望你们也喜欢今天的故事哦。那我们下一集再见喽，拜拜。